原标题：李自成的大将刘宗敏被清军杀害，而军中的两个文人高官却没能尽忠。李自成在山海关战役中失败之后，又被清军南北夹击，最终大本营西安失守，也只是时间问题。1645年正月，李自成决定放弃西安，率军南撤，往河南、湖广等地发展，并意图趁势夺取南明弘光政权控制的江南等地，从而以此为基地反攻清朝。而清军在西安利用李自成留下的物资进行了补给之后，很快就追上了南撤途中的大顺军。在大顺军南撤的途中，双方发生过很多次小的战斗，清军先后在邓州、承天、湖北东翔、德安、武昌等地与大顺军接战，当然结果都是以大顺军的失败而告终。大顺军的实力被日复一日的削弱，更为关键的是整支部队的士气受到了极大的挫败，已经丧失了与清军战斗的勇气。李自成南撤路线而一次次的小失利，也导致了大顺军的一次重大失败。1645年4月，在江西湖广交界处，清军冲进了李自成的老营，也就是大顺军的核心所在，双方发生了惨烈的战斗。但是由于大顺军疲于奔命，而且接连败于清军，最终这次战斗又不出意外的以大顺军失败而告终。但是这次战斗的损失十分惨重，大将刘宗敏、军师宋献策，还有李自成的两位亲叔叔赵侯、湘南侯都被清军俘虏，同时被俘的还有大批随军的大顺军家属。刘宗敏原本是一名铁匠，但是由于明末饥荒四起，民不聊生，李自成等人领导的农民起义愈演愈烈。崇祯七年，李自成率军队落过刘宗敏的家乡陕西蓝田，于是刘宗敏加入了李自成的部队，从此成了李自成军中的一员猛将。而到李自成建立大顺朝时，刘宗敏已经成了李自成军中的头号猛将，被封为全将军、诸侯，是仅此于李自成的实权人物。后来在山海关与清军的战斗中负伤，而在江西九江的战斗中成为清军俘虏的刘宗敏终于走到了人生的尽头，清军杀害了刘宗敏。刘宗敏剧照同时，李自成的两位叔父因为是敏感人物，所以也被清军杀害。而军师宋献策的结局则要好很多，他不但没有被杀害，反而还成了清军的红人，做上宾。原因只有一个，宋献策会算卦。宋献策原本就是一个江湖术士，以占卜算卦为生。崇祯十四年得到李自成丞相牛金星的推荐，到李自成军中效力，深受器重，最后被李自成封为开国大军师。被俘之后的宋献策知道清军的高层人物也热衷于占卜算卦，所以他选择了投降清朝，而最后他也成了清朝上层人物的玩物。他在顺治年间被立旗下，出入其从甚都。宋献策而李自成军中的另外一个重要人人丞相牛金星也没能为大顺朝尽忠，他在李自成南撤的途中带着儿子开了小差，脱离了大部队，之后投降了清朝。但是因为他在大顺朝的地位太高，清朝给不出同样的职位，于是没有给他封官，而是封他的儿子牛权为知府。最终牛金星老死在儿子的府中。牛金星剧照李自成之所以失败，一个很大的原因就是没能团结好，招揽到足够好的文人。而军中两个出类拔萃的文人牛金星和宋献策，不仅没能给李自成贡献出好的计策，而且还没能为李自成尽忠，最终都可耻的投降了清朝。参考文献：明末农民战争史、清世祖实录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